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食作家王刚。很幸运，我已经入围了西瓜视频里面的金秒奖里面的观众选择奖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我，然后继续给我投票。我从一开始拍这个视频呢，我是想把厨房里面的真实做菜的一些环节，还有一些做菜的技术跟大家分享。然后没有想到呢，就因为这种真实的一种内容吧，就成就了我们这个美食作家王刚这个账号。其实呢，然后我自己给我的定位吧，我始终还是一个普通的厨师，但我还是希望用我的美食硬核这种风格，这种技术来教大家学会更多的做菜的一些技术，通过这种风格影响更多的人，让更多的人喜欢上爱上做菜。这样的话，我觉得我才能实现我自己更大的一些价值。最后呢，我还是希望宝宝们继续支持我，继续给我投票，加油。